8，然后接下来是左脚往后退，拉2次，1、2，然后运球3 ，N 4，然后女生的部分是左脚5、6、7、N 8、5，然后最后是1、2、3 ，sorry， 1、2、3、4、5，这是女生的部分。男生呢到这边之后呢，是1、2、3、4要站起来，然后5的时候是5，啊，我们都一样5、6，啊，这个都一样。